哦，它在游戏进行的过程当中啊，哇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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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机身上内建的2个震动马达，那个震动效果真的还蛮好的。哇，像是我撞击到车子的时候，摩擦到墙壁的时候，它就会很像那种 PS 摇杆在震动的感觉，很酷。然后我也很喜欢它这个立体声的效果，喇叭的效果，超酷。不错吧？